真骑白马，夭寿啊，点甲安尼啊，请伫咧365点钟以内完成一首感动别人的歌。欢迎来到菜椒啊！宿舍，大家人定一领家己的吊裤。有人贴无？我是因为家己来用一家己用。原来你就是美国看包。我会介绍我一个好朋友。法拉利。即摆是有机会通好骑真正的马。人生头一遍跳马赛。元宝送了。走去耍水对唔对啊？哇，这阵菜椒袂歹哦，找到一个会当耍水放轻松的所在，丰富的生活感受对写歌来讲是真好的哦。老板椒，后咧家己用破要破断伊的道理。来啦，这啦，你去倒位找到这位的啊？我还有经过啊。没有要喷凉凉呢。无要喷啊啦，咱度假去做工课啊，就辛苦的呢。对啊，哎，拢无对啦。啊，放松一下啊。哎啊，但是你安尼行到尾安尼，你是有帮伊做啥物代志吗？阮有啊，甲我甲边边啊。对啊，变做跟我同款的边啊。告人的边啊。同一款的呢。你这就无摸你会晓白边啊？哎咯，你看了无点，我这学敢这导游无在看的。哦，啊你咧，你帮边创啊？是马啊，可以食，当咧晒放出来的物件。当放出来的物件，还可以食草啦。我偏的味差不多，拢就食。我看你这讲话了啦，颠倒倒安尼，是要食，是要放，要食，是要放。哎，食了再放，放了再食。哪食哪放。哎，我先甲你讲哦，写歌这项代志哦，歌词卖互伊拍着哦。伊拢唔知写去倒位去哦，这就危险的哦。第一句放，有放了不食。你是忝我，啊，所以咧，即摆有灵感嘛无？可能无啥有，可能无够量。够凉啊！水无够大。恁伫遮耍偌久啊？我看恁线动安尼咧播拢足久啊咧。一时啊尔，哪有偌久啦？快乐的时啊尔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过了特别紧啦。一时啊尔，一时啊尔。先讲啊，啥无当换，下拢老跑，行水哦，行林东朝阳讲啊。啊，行鞋啊淡嘛，行衫啊淡。因比种远的啦，生水搁行衫淡，恁生活都要放互开啊！生水搁行衫淡，你是要安怎创作，要安怎写歌？有道理，安尼来落去，做伙落去。你还要较深一寡哦。对啊，你已经准备好啊，晓？我看恁吊口型准备啊。准备好啊。全部人敢若伊看无眼神，这还上主。我到位啊！你唱这你都准备好啊？这是有用咧唱的吧？无紧，咱等伊，你嘛准备好。中午康啊，温下。受着啊！哎呦，迄种物件咱袂当讲好的。交歌词同款，随时就是爱来。你昨有啥咧讲的？行。我即摆落来吼。我即摆落来后壁有百万人的袂动的哦。因为我辛苦点购有物件哦。这个所在。加油！来你，等我啦，等我啦。无得6万块。哦。哎，这袂使进着。快啦！准家甲看饭扣屎斗阵，耍水也斗阵。看因安尼落水佚佗吼，我嘛想要耍看卖。巧咧，小心哦，这里哦。然后啊，我来家冲，咱帮伊，我嘛唔知，我只是买去了，我卖吞，卖吞，干不好啦。哎，啊，这两个竟然甲我放一边，
两个手牵手算因家己的啦。啊，这阵格比看起来吼也搁较平，酸水嘛酸甲不离啊趣味。唔知影因两个咧写词的时阵，敢就是创作 CP？ 安尼有灵感无啊？比较起来，其他的人吼敢若较保守哦。唔知咧写歌的过程，敢嘛共款安尼？好啦，下下静静的啦，真的啦。爱等去啊。真的，恁拄则伫遮耍的时阵，15点钟过去啊。是咧做灵感。系啊，好啦，紧来，算算来，哦，去算算来。算嘛算过啊吼，是。爱休息嘛吼。有啊。下，恁来减一只。因为伊去迄落啦，伊训练，伊是迄落选手啊，伊迄落四大体育系，伊是招标的跨栏选手，所以大家拢爱去训练，大家拢爱家己走啦。啊，像拢咱即摆要出来有一个任务安尼嘛，袂当休困。哦。耍水嘛是一种休困。你莫搁讲个啊，我讲即摆爱休息嘛，因为吼，咱今仔日恁算讲嘛是有甲马拢相处一段时间啊嘛。哦，感觉安那？足乖的。其实足够水呢。即摆即个感觉是好的。因为问你什么代志，你会当讲出啊，我今仔日算了安那样啊，我看到什么物件，哦，但是啊，即摆正式来，即个欧米亚个一人一份哦。欧米亚个，足久无看到即种物件。你国小咧用的呢？国小的哦，即摆虽然讲恁拢用手机啊啦，但是爱有一个随手记录的习惯，哦，所以讲咱即摆开始来进入即个创作这部分。咱当小可做一个练习，吼，即摆互恁大家30秒钟，30秒钟写出恁今仔日耍水的时阵，互我5个字来总结。5个字尔。5个字哦。会当较济无？5个，预备开始。你会感觉你用笔甲纸咧写的时阵，啊，甲恁习惯用手机啊，无共款。无共款。5个字，写好举手。好啊。好啊。而且莫甲我口洗，莫甲我口洗，互你记忆上深的是莫甲你口洗。对。耍水的感觉，你今日安尼你。莫甲我口洗。莫甲你口洗。是。啊你咧？我是心凉皮豆开。心凉皮豆开，毋是拢在讲食物件吗？无，真正是心凉规个拢开啊，就是天气热，啊，规人足压杂的，啊去浸脚。了后就较凉些，啊，规个人若搁甲浸落迄落大圳沟内底，规个人的迄落筋骨拢通啊。哦，你的感想真济哦。足爽快。啊你咧？真正有够冰。真正有够冰。哦，这就免啥问啊，这就安尼尔。对啊，就安尼啊。啊你咧？我嘛真简单。泉水透心凉。但你泉水的泉顶讲有一点吧？你无写吧？我无啦，我有写啦。有写啦。我有写啦。有啦。有啦，有啦。就回去。有啦，我无听。恁每当抓准讲恁菜车就要安尼收听哦。好，安尼即关你过，泉水透心凉。泉酒哦，酒哦。水啦。啊你咧？酸甲冷叽叽，我想要放烧。你这第一关你就无过啊，讲5字尔，你写10字啊。所以其实你可会看到讲耍水这件代志对恁来讲是直接的。过来，搁互恁20秒钟，进一步写你看到别人的感觉，开始，共款5个字。拄则写迄5个字是你家己的感觉嘛？搁写5个字，你看到的别人的感觉。因为创作唔拿家己尔，观察嘛是最重要的一步。好啊。哦，你好啊吗？我是足想要落去，讲啥？讲低林嘛，因为脚受伤，啊，所以就较无好落去，无法度落去。所以这是你看到你想到的低林，伊足想要落去的心情。对。所以你有注意到。对。各位想好啊吗？好啊。全部笑嗨嗨，大家笑嗨嗨，足欢喜，因为做伙去耍。啊。啊，过来咧。目睭咧发光。就是大家拢耍到足欢喜、足投入的，因为其实我真介意观察大家的目睭，我感觉大家目睭拢足水的，啊，大家就是拢，无，我甲你讲，伊会讲透过目镜嘛，所以看到的毋是目睭，这是我会方便着。但是你竟然讲大家目睭咧发光的感觉，互你感觉足水的，你有发现无？你迄5字无写着水，
你有真正去找到你心内感觉是啥物？你若讲直接，因为我即摆要交功课，拼死命写5字出来，迄物件就是交功课的心态，迄毋是你正经的创作。有闪也有假，骨倒叫一声，你哪答辩2遍？甲你讲，习惯啦，习惯，做样习惯。你习惯无照规矩来啊？哦，你看到的感觉是啥物？我看到就是迄阵大宝哥咧破水嘛，所以破水的人有人会惊担起，所以就大家拢会做伙咧闪。不过嘛有看到勇敢的人，就是交大宝哥做伙，互相咧破水。有闪也有假，骨倒叫一声。最后一个。勇敢少年家，我还有阿文。勇敢少年家，这题我问的是你看到你身躯边的人。有，大家拢做勇敢的啊。所以若是对拄则第1题甲第2题，莫甲我考试勇敢少年家。你有发现无？一个故事敢若要出来，这是你的初步的练习啦。所以任务来啊，抓落来，恁今仔日下暗进前写一个4句甲马场有关系的。第2个条件，这4句内底是袂当写着马字字。 4句袂当有马字，好，袂使有马。好，但是是甲恁这几工来，你伫咧马场的体验的一切。好，啊袂当写着马，袂当有马字字。写互马的歌，佫袂用咧写着马，听起来真困难吼。啊，毋过啊，咱即阵菜鸟吼，为楼顶行到楼骹，道人已经写出来呢。食草是伊的唯一，无出现在路上。路顶，路，因为你是写路上，我应该是要写路边。啊毋过无出现伫路边。无啥有啦。不过我想应该都写。所以重来。伊文后壁遐看来行到要死。把你的双手拍开，无物件你也真会害，你骹是搁夹一下哦，哦身躯去平衡一下哦。 食草是伊的唯一，无出现在路上。路顶，路，因为你是写路上，我应该是要写路边。啊毋过无出现伫路边。无啥有啦。不过我想应该都写。所以重来，好，要紧，无赶。我敢会使量看嘛，我写好4句。我量看嘛。啊，毋过好，互你看，我2句伫遮，2句伫遮。过来一个图。人生毋捌有的体验，嘿，甲甲想的无啥相像。起草入骹食，切骹蹄。我感觉迄是真好的啊。 好，你讲甲你所原本的想象无啥相像，为虾米？倒位无相像？这拢有你的故事伫内底。但是我会当甲你提醒的是讲，你的故事真精彩，但是这4句内底看无。好，加油加油！看饭也好，语文也好，拢有因个人的苛刻。 毋过，既然有我这个带路人来带路，这个苛刻吼，都爱先甲因拆掉。菜鸟啊，加油啊，好好来发挥。来注意，旁边。你啥物特别写？ 我看你写啊美女哦，做林大哥你写啊，我是来写。嘿啊，我们按得来我写给我好经验，我是真正做歌我是菜鸟啊。我嘛是，我是菜鸟啊。这是头一摆，请菜鸟啊，甲家己想的4句话甲写来。虽然拢不了认真，袂歹哦。训练回来伫林，伊摕到我送伊的礼物，随开始写呢？来个关心者。 你等下，喂，等来啊！啊，一家我来这里啊。什么人？一家卢高讲，卢高讲啊。4分。啊，
无，有啦。我想讲有来讲，哎，趁时5点钟回家，8点回家，是啊。你第一点前做啊，因为我拄到交代伊啊，交代伊啊，家己交接一寡讯息，到底拄着发生什么代？我遮无来讨论。讲一句，我伊有甲我讲，伊有甲我讲，伊问伊，拢在讲。我真仔拢无灵感。虽然唔知影这4句话敢有够，不过我对家己应该是蛮有信心啦。唔知影安尼写了敢有好，感觉家己还有足侪所在需要加强的。咱大宝哥有讲，就是会当想看卖家己想要写互啥物人，会当写互教练，嘛会当写互马。我是想要写互咱6个人，因为我感觉这就是咱6个人青春。人家其他人写啥呢？应该袂甲我写同款的物件吧？啥物拢袂晓，真正就歹写呢。台语无好，啥物拢写袂出来，真正是有够烂的啦哦。我感觉我的歌词有淡薄仔伤过土性，唉，不管安怎，就先写安尼啊。看开是第一个哦。你爱互遮的这个年纪的少年人有一个挑战，伊才会真正甲伊会晓的物件给出来，袂当有买这件代志的目的。我是不爱互因伫咧这个创作过程中伤过理所当然。教练，来上班的啊！黄金任务着头顶的智仁甲静璇邀请大家斗阵来去骑马，袂歹，看起来因大家感情嘛愈来愈好咯。啊，咱等者就来分2组。好，要分2组对吧？恁想要安怎分2组啊？后背啊，好，后背啊，后背来，好2组来，后背，安尼我我的先出来。后背，好，你猜，阮猜。好 ，OK， 混合啊。哎呦，是你哦。分好啊。好啊吼，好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去想要椅吼。啊，然后等者呢，你若选你要倒一只马吼。卖出来哦。一要调调。美国牛仔。这个裤鞋迄个做油菜的。会使。油菜菜啊。哦。什么面啦？哎呦！你会惊我感觉足这个面裤鞋足正嘞。啊，你小骹呢小夹者吼，就坐较稳啦，袂喊到遐厉害。你啊，后壁迄个裤鞋行到要死。哼哼哼，这菜鸟骑马伫咧马顶的状况，唔知影要安怎形容啦。哎，不过一定唔是飘撇。大爱心，加油！加油啊！会足紧张的。我足紧张的。你敢会惊袂使，袂当紧张，安尼两个会做我紧张。哎，对，咱一个来吼，你若摔过去，我照我都甲你接的哦。好，来，咱莫甲擦掉哈，过来，倒落来。哦，一个啊，就转来地球啊，有啊，就安尼安尼甲打打的，哎，甲你的马，那卡松丢筋呢？我感觉足嗨的。还好。哎，袂歹哦。马仔的感受哦，老人可能你坐起去，你会感受到，你也紧张，伊就对你紧张，对。连到你放学生，伊咧行就无啊害。我一开始做害时，我足紧张。好，咱等下这个直线的时阵呢，你就甲你的双手拍开。啊，可是你可能无物件，你也真会害，你脚小可夹一下哦，身躯去平衡一下哦。来哦。喂。
我今大家拢用了袂歹，坐了袂歹吼。哎呦，来来了。嗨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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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！我刚刚懵掉，我安尼想正手放开拢会用坐啊足稳啊。牵马的分组毋是我嘛，毋是也是教练指定的。看饭甲准家，智能甲叶家，伊温甲静璇。这值得以后好好来观察一下哦。这马嘛骑过，应该甲大家吼暂时写的物件摕出来评判一下。即摆你看到我手头第几塔？开箱吗？开箱啊！你要家己念还是安那？我你俩，我感觉你会当试看卖。你家己念，我对口啦。我家己念啊。老你要家己念，来哦。来到花莲好所在，拄到一只小可爱，看伊散步搭着屎，大家看我笑开怀。你家的演讲的。哎呀，我的演讲到这结束。伊完全无咧思考，无咧思考是好代志，因为你看到你会笑出来。可能运动员的个性嘛有关系，但是我感觉这伫创作顶嘛，这是你的一个优点。真短的时间之内，爱写出家己的想法，对我来讲是一个挑战。虽然其他的人讲淡薄仔土性啊，但是大宝哥看起来伊是讲真单纯，这嘛是一个肯定啊。青春就是安尼，热热踅。较大声，较大声，较大你声。绑伊的头鬃尾，我穿伊的骹地，佮困一暝，继续享受这的土地。常常发现隔壁真欢美。我感觉你写的袂歹。多谢。会当看到讲你感受到的是环境的气味、联想，嘛是真重要的一件代志。扣屎的生活是一天过一天，伊对伊的爱嘛永远拢袂变卦。无伊有时孤单，有时也陪伴，有想搁来开启这条无缘的线。真明显，你着把你所学的物件，拢想要一解功夫真点摕出来。但是我毋是叫你写完整的歌，毋是啊。所以嘛是共款，专业的物件，伫咧创作当中，无一定是头啊都爱用着。就我无啥物感觉，老实讲，红拍成一定有，对我来讲有足侪届啊，所以可能我嘛习惯啊。你身躯顶的青草味，和我想象的无啥相像。有粗粗的鬃毛，刷性地好，互人安全感。Rainbow 温柔的脚蹄声，踏伫我的心房。感谢可爱的你，互我伫花莲留下无共的人生体验。龙头，真正咧龙头，真正咧龙头，你真练过，你真练过。草地青青，风吹微微，你轻轻对我讲。你用你洁咱的手，慢慢拉我的头鬃。我有时倔强，有时温顺，个性对心情无共。你用你有限的生命，笑笑陪我一天过一天。哇！刚呢？来，伊文，因为我知影你要写的时阵，你压力有较大。我较认真啦，认真就是伤过头认真啦，我家己对家己要求伤悬啦，因为我真正头一摆做事。我敢有讲要叫恁作词？啊，无啦。你感觉你写了上好的倒一句？骷髅吧。这就是创作。我来唱歌好像困了。你应该唱歌。因为我真正头一摆做事。我敢有讲要叫恁作词？啊，无啦。其实无。我敢有讲叫恁来比向悬向低？无呢。真侪像这的思考，拢是会甲你的创作拔掉的。这的想法拢是假的。写好好，写好水来，迄是你用心的所在。迄是你伫这地你家己较有自信的所在。但是你对你家己的感觉，
你惊讲我是毋是较差，惊讲我是毋是较慢。你用你的台文的遮个所练习到的遮个功夫，想要甲你的无自信砍掉啦。即件代志颠倒，互你在创作的时阵，会是一个关啊，一关爱去过。但是我感觉你对台文的写得真水真好。来，压轴，压轴登场。安尼啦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一边跳舞一边念，这边。大声哦！好，食着草啊，照心安，去咯找麻烦。若是无人甲伊牵，一定着爱赶紧选。哎，你是把你的名写入去哦，酸紧选。你感觉你写了上好的倒一句？去咯吧。我上介意的嘛是迄句“咕噜咕噜”。你无发现到恁6个人中间，敢若你想着用这种撞声词？咕噜咕噜，佫无写着尾，一看就知影尾，是毋是真赞？对，其实咧，我咧看起来恁6个吼写了拢袂歹啦，但是大多数恁拢想伤济啊。恁6个人虽然有虽然的优点，我拄则嘛有讲着。我希望咱刷落来进一步，下一个功课开始，或者是讲咱这个任务要写一条，或这个马场送予阿信的这条歌，我需要恁6个人合作。我需要你做一件代。既然拢写出来啊，来听看嘛，甲恁的作品放伫音乐内底，是生什么款？你陪我啊，给我一个无敌四和弦，一箍，就是 C 大调一个，来，用录的，空饭唱出来。生活是一天过一天，有谁搁来牵起迄条无缘的线？看伊散步大着赛，大家看我笑开怀。搁困一暝，继续享受这的土地，雄雄发现，隔壁真欢美。Rainbow， 你温柔的脚底声，踏伫我的心房。感谢可爱的你，予我伫花莲留下无共的人生体验。食着草啊，照心安，去咯，找麻烦。准个。听看卖啊，换无共款的人是安怎表现？再一次哦，我想一下。卖收，直接来。我毋捌是安怎？无要紧。1、2、3、4。食着草啊，着心安。大声！快啦！最麻烦，若是无人甲伊牵，一定着爱。我紧选。滴叫屎的生活是一天过一天，伊对伊的爱嘛永远拢袂变卦。无伊有时孤单，有时也袂寒。有谁又来牵起迄条无缘的线？哎，来咯，换一个节奏哦。看饭。青春就是安尼热热嗦，你把伊的会跳张尾啊，
我是伊的脚底，好困一暝，继续享受这土地，永永活下。你来伴舞好了啦。隔壁，伫咧种番麦。韩吉，人完美你喊级。华丽哦，来了，给你一个过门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野哥。大声！甲我上上的无啥相像，有粗粗的脏毛，煞性地好，互人安全感。Rainbow， 温柔的脚底下，踏伫我的心房。感谢过水的你，予我伫花莲路无同款的人生体验。人生体验。人生体验。已婚嘛你？来到花莲好所在，拄到一只小可爱。小可爱。开伊散步踏着屎，大家看我笑开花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困难。加油加油！来，你站到中间了，站到中间。买，我要你跳舞啊！土地青青，风吹微微，你轻轻对我讲，你用你加减的手，慢慢将我的头鬃。我有时过强，有时温顺，有时断心情无，我袂晓啦。你有你有限的性命，笑笑，陪我一天，过一天。好玩，刺激的，真正。好耍哦。这就是创作，安尼尔，对无？啊，伤感动。伤感动。很感动着哦。我来唱歌好遮困难。你该笑笑的，无卫生你应该笑笑的啦，你应该笑笑的。我嘛。看门。看门。不要紧啦，大家真正足厉害，真正足感动的。我足够哭的，我去看表演，我嘛常常看一半我就开始哭。有啦，我落地啊有。你说卫生哎，你这哇，是你出名较好啦，面会出油啦，啊袂用着，啊袂用着，互你用。讲几句啊？暖男呐。暖男啦，第一拢。没来。风头，花莲加风头。哦，加油！加油！讲话唔免讲遐多，加油就对啊，两个字，加油！加油！社会，加油2、3，加油！其实无我想的遮尔困难，甚至讲就是互大家的迄种自由快乐的气氛感染着，互感动着啊，就是感觉我真喜欢迄个感觉，啊，足感动的迄个感觉到我就足想要哭的。伫凉亭仔骹，我迄阵有感觉真正家己要哭出来，毋过最后我嘛是有忍的，是因为我感觉就是头我讲的查某囝，所以毋过真正足感慨啦，真正足特别的，迄阵就是先闪去边啊。来，队长，第任就你做队长啊。下暗8点，歌词曲唱4句互我听。好，坚持到底哦。坚持到底。 1、2、3，坚持到底。所有人呢去迄茅草屋。到这里了哦。看到迄边山啊，拢甲看完，倒来转啊。伤多啊吧。
来队长，第任就你做队长啊。下暗8点，歌词曲唱4句，互我听。好，坚持到底哦。坚持到底。 1、2、3，坚持到底。坚持到底，卖个坚持到底，我都较加油，较加油咧，较加油咧。不是两个字，就是4个。坚持到底。为着要互菜鸟有话通我讲出嘴，唔通郁出囥心内，嘿，我嘛缀着少年的流行，组一个匿名聊天群组。嘿，除了我，无人知影谁是谁。要写歌互马场，写互这片土地，当然爱对这个所在加了解歌。也是教练，麻烦你哦，菜鸟啊，就交互你安排。教练，教练，咱来啊！我来啊！啊！真早呢。教练，咱今仔日呢，其实是有任务的。什么任务？今仔日呢，有社区的长辈来遮徛马，2个人吼一组吼，留伫遮替因服务。哦，啊，有另外2组的人呢，会去社区呢去迄茅草屋。哦。对，好，来，任务安尼哦。好，感谢教练。行。好起厝哦。那有声音吗？哦。哎，阿伯，阿伯你好。阿伯你好。哦，恁来哦。哎呀，阿伯你在创啊？我即马这草厝吼，草顶面迄落草拢老爱换掉，哦，所以这是鱼草啊。这是迄落嘛，妈，安尼，有无？啊，甲拆开。哦，伊爱平紧就对。好，啊看，这个，看，哦，扭一支起来，你甲倒扭，好，安，我像迄人咧拔起啊。啊，对，迄爆铁啊对。哦。等你，我来。会使。会使，你嘛在上班啦。你来上班啊？好，安尼，好。好。来，恁楼梯等下来，啊，这个撒起甲砍咧。好，好。啊砍，你砍伫遮对无吼？咱砍第一砍伫遮，嘿，啊，像这安尼吼，沿线吼，嘿，啊，跳过个沿线，甲拔来才穿。所以总共2站。 2站，好，哦，2站，嘿，会使吼，交代互你哦。好，好，唔啊知。 2个跟我来刮草。好。谢谢你哦。好，啊你嘛是爱说你哈。好，拜拜。来，哇，真水啊！对啊，搞共款的。哦，你唔捌来哦？无呢，无捌来过呢。这就是鱼啊。这唔对。啊，这鱼啊，恁捌看无？无呢。哟，咱等下刮吼，伤悬袂使。等下咱要刮的时机，安尼甲压落啊。哎呦，哦，安尼，啊无安尼就好啊。安尼，轻就好啊。哦，要等。哦，成功。成功啊！啊，甲吐吐的。吐的，好。等来。哎。哦。你较细腻嘞哦。来，看遮比的是。伊含你起好的毛草。好，休困，日头足大个。等下，伊阮看饭啊！啊，这草啊，毋是要铺2层，啊，哪会铺1层就走啊？啊，这真正菜鸟啊呢！爱徛尾部，好，我一摆，嘿，哦，袂歹，嘿，进步，就是讲安尼。啊，对，头当来上班啊。即摆要来教恁安怎拔哈。好，哦，
对无吼？嗯。安尼，啊这个，正手。吼，两边大对无？对。啊就甲，对啊，安尼，斜来变安尼，向外面，手向上。安尼。啊，对，向外面。第一件代志吼，甲了完；第二件代志，放互倒。带我倒。第三吼，你的手吼，甲拄则这边抓着，抓着。手啊另外迄边甲抓着。嘿。甲三个。哦，正手安尼。哦，对，安尼开始转。好。搁转。哦，转解安那对无？嘿。上尾后。哦。这平嘛，你有头平嘛，甲剪入去。哦。啊，瞄出来。咧，安对。哦，安尼吼。伊会起条，对。啊，你即马恁两个吼，哎，搁甲挂，才看到迄边山啊，甲挂完倒来转啊。伤济啊吧？哦，啊我先我转来啉只凉了，恁挂完倒走。挂个迷你吧。下面，你挂3工倒啊？哦，挂3工哦。好，继续来开始。咱两个拄则起进厝啦。好啊。起进家着啊。袂使摸鱼啊。哦。袂使摸鱼啊。真久捌听过。哎，阿妈恁来啊！哇！我带阿妈来听你啊，手牵条条。哎呦！咱今日社区的长辈来骑马吼，甲咱爱服务长辈。啊，小等下呢，咱伊家甲阿公做伙。阿公。哦，恁就做伙牵小龙，豆豆啊行，做一个今日甲阿妈服务吼，帮你牵轮步安尼。少年的替你服务。啊好。所以咱等下呢，阿公会牵一边吼，啊伊家你牵另外一边。两个人做伙牵。对。来，阿公行。来，拜托了，拜托一下。来，小龙。阿妈，你之前敢捌骑过马啊？捌啦，出国的时阵捌骑过啦。出国？嘿。出国会当骑马哦？会啊，伊嘛是有介一马好骑啊，就是讲即马吼介久几啊年拢毋捌咧骑啦。你甲阿嬷还是安怎熟悉的？阮是江庄人啊。花莲哦。因的田，系啊，都阮迄出云山社区遐啦，系啊。哦。系啊，啊，因的田甲阮的田是隔壁。啊，你有写过真杯互阿嬷无？啊免啦，就用我直接讲就好啊。安尼恁即马结婚偌久啊头51年啊。51年啊？金婚啊？真叫金婚。来，咱搁坐一个哦。好。咱搁坐一个，咱就要来下课啊哦。大伯已经知影要下课啊。你看，哎，不会，搁一个。来，行，来，搁一个，行。阿公，你会头型无？袂啊。你说，你袂哦，我头型下呢。安尼哦。哎呀，咱坐话倒边好无？啊好啊。来，我头。阿公，你的小脑袂歹哦。啊。小脑袂歹哦。啊。拢袂头型哦。袂啊。我头就型。我地阵嘛毋捌头型的。哦是哦。嘿。干嘛回来啊？安尼咱做伙会合者哦。下班了。我甲阿公阿妈翕相者吼。哦，有爱的抱抱哦。啊，阮这两只菜鸟安尼透早来斗相共。无简单的，第一有法度遮早起来，吼，这算真厉害啊，少年人。我第二工课真的足认真的。无啦，我讲真诶，你莫为着讲咱来挑工饿咯呢。无，真的，其实呢，我是感觉因有介意买这个动物，介意做这件代志，所以因就足认真的。啊，若讲今仔这是无情愿的，有可能像你讲的，伊可能是米东米西，还是讲也是无认真做安尼。就是有兴趣的物件，有影真的做到拢做到足好，足认真的。哎，你嘛辛苦呢。袂啦，大家再见哈。再见。就是讲吼，我搁要互恁一个任务。既然恁甲因开讲到遐久，算讲嘛算熟啊啦。啊，我看伊嘛甲恁当做伊的孙还是干阿孙啊。我算干阿孙来看咯。伊讲因阿公是一个直男。嘿，就是较袂有仪式感。安尼好，你帮阿公设计一个浪漫的金婚庆祝仪式。把伊的仪式感吹动来。对啊，因为伊竟然50几年啊，毋捌做过遮尔浪漫的代志，啊，遮个代志就干那恁这辈上熬。是。
对无？爬起来的步数。对，发挥恁的想法，是毋通袂记哦。咱所做的一切，拢是爱为着创造的养分，好好去体验，把这件代志办好。好，会使。无问题。外口开始落雨啊，菜椒米伫内底，个人写因个人四句有诗个有曲的作品。啊，你敢会记？你有录啊？无啊，我记的啊。你会记啊？我唱一摆。哦， CMIFG 啊。录一个。 CMIFG 啊 ，CMIFG。搭着伊会使滚落地，赶紧爬起来，继续坚持到底。淡薄仔叮当哦。哎呀，你哪速度慢？坚持到底。你要唱遐低？哦，较悬，搁一届，搁一届。大人要唱到这叮当要大啦。好，开始。来到我连，一个好山好水好土地，好有劲。世界细细，拄着一只小小马，牵伊散步，骨落地啦，赶紧爬起来。继续坚持到底。哦，先安尼就好，先安尼就好。哦，多好，有一个气氛出来就好。哎，换谁？哦，伊啊，伊个啊，伊个。我啊。哎，我。规半步。改啦，你家下来拢无转啊。什么意思？啊？任务变动。四句写好马场的歌，请共同完成。下暗8点。我带路人呢，敢有可能凊凊彩彩安尼就准过？菜椒啊，后壁阁有真侪我下心心的安排在等恁哦。我真正会好感动。天哪，我懂，因为比赛前一个跑出去。刚刚家己在人家失败了。你就别去想你失败的所在，你要想你已经写出来的物件，对吧？写出来的就多，我家己拢无目睭甲看，无爱甲看。啊，毋过你有物件啊。啊，毋过就感觉为虾米我